好，我是小胖。这次给大家带来的故事叫做《古老的房子暗藏着什么样的秘密》。水生是我儿时的玩伴，我的童年是在一个南方的小村庄度过的，而水生是我最好的玩伴之一，因此他有什么秘密都会告诉我，其中也包括这么一件灵异事件。水生的爷爷死得早，父母都是长期在外地工作，平时也很少回来，所以他平时都是和奶奶住在一起。他们家里并不富裕，一直住在一栋很古老的房子里。房子比较大，2楼放满了柴草，1楼呢则有很多卧室。平常要是一个人待在这里，这种空旷感也会使人恐惧。那是一个秋天的晚上，天气并不是十分好。水生待在客厅和奶奶看电视，看着看着，水生犯起了迷糊。就在他靠着快要睡着的时候，村子里突然停电了。奶奶找了半天也没有找到蜡烛，便对水生说：水生啊，奶奶去买根蜡烛，你在家里等会儿啊。你去吧，早点回来。奶奶答应了，便匆匆地出了门。等到奶奶走了，水生突然害怕起来。他望了望四周，几间长久没人住而被当成杂物间的房间，那里黑黝黝的，似乎会突然窜出什么东西似的。水生突然产生了一种恐惧感，他连忙闭上眼睛，坐在那里一动也不敢动。过了一会儿，他听到奶奶叫他。水生睁开眼，发现奶奶举着根蜡烛，正微笑地看着他。他很奇怪，村里的小卖部离家是比较远的呀，奶奶怎么会回来的这么快呢？不过毕竟是小孩子，水生只是想了想，并没有往深里想。他抱怨道：奶奶，这黑乎乎的可真够吓人的。奶奶微笑着说：乖孙子，别害怕，奶奶这不是回来了吗？你看，奶奶还给你买了瓶你最爱喝的果奶呢。水生惊喜地叫了声，一把抓过来那瓶果奶。只是他突然发现奶奶的微笑和平时有点不一样，似乎有些吓人。奶奶说道：水生啊，你赶快尝尝看好不好喝。水生应了一声，拧开了饮料瓶子，瓶子盖不紧，似乎奶奶已经帮他拧开了。水生想着，嘴已经贴上了饮料瓶的瓶口。突然一股刺人的味道传了过来，这种味道水生很熟悉，平常村里人经常用的农药就是这个味道。水生放下了瓶子，问道：奶奶，这里不是果奶啊，是农药吧？就在这个时候，奶奶的脸色突然变得狰狞起来。这就是果奶，快喝，快喝！他说着举起瓶子，不由分说的正要往水生的嘴里灌。就在这时，水生突然听到门口传来了奶奶的叫喊声。这个奶奶一愣，灯突然灭了。水生吓了个半死，见奶奶突然从门口进来了，不禁放声大哭。奶奶急忙点上蜡烛，问道：水生啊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水生抽抽搭搭地说：你还问呢？你刚才逼我喝农药。奶奶闻言大惊，自己刚刚进门，怎么会逼你喝农药呢？她急忙追问水生，水生便把刚才的事情说了一遍。奶奶望着地上洒出来的农药和桌子上不知何时用过的蜡烛，才明白过来，原来自己的孙子这是遇上鬼了。幸好自己回来的早，否则自己的孙子还不就不明不白的死了吗？想到这，奶奶家也不敢待了，
他带着水生急忙到邻居家住了一晚。第二天，奶奶就请来了几个半仙儿来家里做法。半仙儿们用符水画了个圈，并在圈里放了几张符，便开始做起了法。不一会儿，在场的人们便听到一阵凄厉的喊叫声，那符也开始燃烧起来。随着符文燃烧一尽，那阵鬼哭声也消失了，而水生家里也再也没有发生过什么邪门的事儿了。假如说你家要是停电了，却突然来了你认识的亲朋好友，那你可一定要注意了，他说不定就是厉鬼所化，来取你性命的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。如果您喜欢的话，欢迎订阅、转发、评论。再见。